一对男女被困荒岛15年，令人匪夷所思的是，他们一点都不想离开，只因这里有吃不完的鲜美水果。在他们5岁的时候，游船发生海难，很多人都被海水淹死，只有他们两人幸运地流落到荒岛。两人为了生存，于是开始学习捕鱼。这天捕鱼的时候，不料遇见了鲨鱼，直到天黑，鲨鱼都不曾离开。机智的查理为了活下去，突然想到用白天捕捉到的鱼为诱饵。鲨鱼被引开后，他们也成功爬上了小船。日子一天天的过去，为了能有一个家，他们便开始了修房子。在两人的努力下，很快就有了属于自己的茅草房。15年过去，查理变成了帅小伙，莉莉也长成了大姑娘。两人每天的生活非常简单，除了有吃不完的水果，还有共同的运动爱好，那就是脚踩水果榨果汁。每天运动完后，小帅还亲自下水找蚌壳。因为莉莉没有学会潜水技能，所以每次查理都会向莉莉炫耀。虽然每次都惹莉莉不高兴，但他总会拿一颗珍珠讨莉莉开心。两人每天的生活都非常快乐，每次都像兄妹一样的玩耍着。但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两人都出现了烦心事。查理看莉莉的眼光也不再那么的单纯了，而莉莉同样也如此。但是两人都不想第一个开口，为了引起查理的注意，莉莉还特意打扮了一番，但每次都没能得到查理的赞美。但是查理心里却乐开了花，每次趁莉莉洗漱的时候，都会偷偷窥探宇宙奥秘。虽然莉莉也发现了查理的异常，却久久听不到查理的表白。这天查理捕鱼回来，主动向莉莉分享收获，莉莉却破天荒地对他不理不睬，查理也感到非常困惑。直到这天，莉莉突然发现自己来大姨妈了，这也就意味着她成为了真正的女人。很快她便将这件事告知查理，查理听后非常高兴，因为莉莉的变化也就意味着他们可以过上没羞没躁的生活了。女孩高兴地叫男孩起床，但男孩非常赖床，没有办法的莉莉只能掀开被窝。查理吓得满脸通红，连忙用被子盖住主要部位，不料起身的时候却被莉莉发现了什么，甚至还遭到了嘲笑。查理有些不爽，很快便逃出了茅草房。不一会，莉莉找到了查理，并主动向查理和好。但是查理对莉莉的行为非常生气，甚至还产生了离家出走的打算。而查理走着走着的，便来到了另一处荒岛，还在这里发现了一群土著。查理非常害怕，经过几个月的流浪，他再次回到了自己家。莉莉非常担心查理，看见查理变成了泥人后，便主动帮助查理清洗身体。但洗着洗着的，两人就开始不对劲了。为了能永久在一起，查理亲自给莉莉编制了草戒指，并在大海的见证下完了婚。结婚后的两人更加幸福了，比以前玩的游戏也更加大胆，生活也更加惬意，每日还在阳光下享受生活。莉莉为了帮查理减轻负担，还亲自下海捕鱼，有时渔网漏了，她还会用树皮补全。就在两人修理渔网的时候，莉莉忽然发现了什么，两人慌忙起身查看，再次确认后，他们非常慌张，因为远处开来了一艘小船。他们慌忙地跑到山顶，拿出小时候留下的望远镜观察一番后，突然发现船上的人竟然朝着这座荒岛行驶过来。几个外来人来到岛上后，查理带着莉莉就赶过去，在一番询问下，他们得知这伙人因为缺淡水，所以来小岛补充资源。查理看见这伙人很有礼貌，便允许他们上岛取水。虽然船长很有礼貌，但是其中的一个船员看着小美的身材，却打起了歪主意。这时船长将女儿带到查理面前介绍，查理瞬间看入了神，肤白貌美的船长女儿在他看来简直就是仙女。很快到晚上的时候，查理还准备了海鲜大餐招待他们。船长女儿非常感激他们的招待，于是主动送给他们衣服穿，但船长女儿是有目的的。查理穿上衣服后就对查理一顿猛夸，但这一幕却被吃醋的莉莉看见了，很快就到河边打扮自己。女孩穿着衣服在河里戏水，波澜起伏的水花突然见到了猥琐男的心里。夜晚的时候，莉莉为挽回查理的欢心，当着船长女儿的面和查理跳舞，意图宣誓主权。但下一秒，查理便邀请了女人和他跳舞。看着肤白貌美的女人，查理跳得不亦乐乎，而莉莉在一旁只能气急败坏地看着她跳舞。女人离开后，莉莉质问查理为什么，查理只是简单地回答我们只是朋友，但莉莉却看得出查理变了心。隔天莉莉为了变得肤白貌美，于是用女人送的化妆品化妆，但遗憾的是她把自己化成了小花猫，还遭到了查理的嘲笑。伤心的莉莉最后只能跑到河里清洗身体，但她却不知道她的一切动向都被猥琐男看见了。另一边，女人将查理约到了木船上，甚至还向查理表白，希望查理能跟她回城市。就在查理犹豫时，突然听见了莉莉的尖叫声，很快便抛弃女人急忙寻找莉莉。查理闻声赶到后，竟然发现猥琐男对莉莉动手，查理二话不说直接上前救下莉莉。虽然猥琐男打不赢查理，但是他有枪，查理没有办法，只能选择逃跑。猥琐男不想放过查理，于是跟了上去。查理非常的能跑，很快便逃到了珊瑚礁上。猥琐男为了独占莉莉，必要游过去杀了查理，可是当他下海的时候，不料游过来一条鲨鱼，猥琐男瞬间成为鲨鱼口粮。船长得知猥琐男的行为后，对查理感到非常抱歉，道歉完后得到充足补给的他们想要连同查理带回城市，可是习惯了这里的生活，查理和莉莉不想离开这里。一年后，他们生下了爱情的结晶，生活也变得更加没羞没躁。